Hello 各位，今天是这个大家最期待的一集，期待什么？就是我们的 R6到底坏了什么东西？这是我们大修第二次 R6。我们第一次那时候修 R6的时候，修的价钱大概修了15万左右吧，加上一些改装品，弄一弄大概20万。我觉得这一次呢，应该又是要再20万。那我们实际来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的 R6到底是坏了些什么东西？这次我们大概估一次价钱，我自己讲一讲就好了，因为其实第一次修的时候已经有经验了，就是大概哪一些地方多少钱，我都大概有个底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一次撞到的东西呢，有一些新的啦，也上面顺便增长一下我们的知识，好不好 ？R6 以后 R6 什么零件多少钱，你问我就好了。OK， 我大概都修过了。上一次我们这个水冷排啊，就这个水冷排上一次我们有撞凹嘛，然后我们就给它换一块新的还好这次撞的时候，妈没有再给我撞到这水冷排，这水冷排我让它装不到2个礼拜，他妈这水冷排一个要我记得是18000，这个水冷排18000，然后呢等了3个月，从日本寄来的 ，OK， 他妈等超久，然后呢仪表板他妈还好也没中，这个仪表板24000。我他妈印象非常深刻，这个仪表板中了，这绝对是大条还好没中。然后我的那个改装的那风机喷走了，不知道去哪里，坏掉的地方比较严重，分离把价钱差不多1万，分离把，分离把，真的分离把我这边真的分离了，真的分离了这还是可以吹啦 ，OK， 这分离把基本上我应该是换改的一组就大概1万因为想说反正刚好有断，这断了就顺便改，小意思。然后再来呢，前叉好像也歪一点，有一点这样前后这样掰趴。这个前叉我还在想，到底是要改我们这个 FGRT 219，还是一样用原厂？我这个还在斟酌。但是呢，上下三角台是一定要换。上下三角台呢，我想说也歪了嘛，顺便改。改那个 IMA 上下三角台，我记得好像4万2，差不多吧。然后前轮框的部分，因为其实我后框是没事的前框呢，我是有买一颗轮框来装。我本来是想说，如果后框也凹的话，前后都给它换断框但是后面既然没事，我就觉得它轮框先不要换。然后呢，油箱，这油箱好处理这油箱呢，就是到时候送去补土然后烤漆烤一烤，基本上它又跟原本一模一样，这个好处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排气管护盖，这个也是小钱，这个没事。然后这个，那最严重就是这个是那个引擎护盖，你看到这个螺丝有没有？这螺丝歪掉了，它就是侧在地上磨的时候然后本来我装这个 GB 的护盖，然后磨，然后就把这螺丝这样拉出来，然后这螺丝就歪掉不过还好我的 case 没有裂掉它只是外面的外盖裂掉还好 case 没有事，那 case 有事这台车基本上是报废了。这个引擎盖，这个我也有叫了这个也是小钱，这个还好车尾部分就厉害了。车尾部分看副车台看起来是没有歪主要是灯具灯具，然后我的车牌架这也是小钱，这也还好，这也基本上应该是换新的了。然后再来好像没什么其他的问题，好像问题也是这样，听起来好像不是很严重，对不对？但是这样算一算，前叉原厂的弄一组至少要45000块左右。如果又改了那个 Ollins FGRT 那个好像是8万，对不对？85000块左右。加上下三角台，上下三角台我一定要改的。那上下三角台42000块，加一加就10，已经这样就15。车壳也是小钱，车壳这个副厂壳弄一弄大概1万块就搞定。这个总棒直接把它换掉了，应该是换那个 Brembo。这次应该修的会比上一次便宜一点点，应该差不多也在20万。大家看到了我的 R6，为什么现在很嗨？原因就是因为我底盘的伤势好不好了，我想说，现在可以拍给大家看。这台车呢，基本上保险会帮我处理好，没有保这个意思，所以基本上负担应该也是还好。来，我现在就来估一下我自己目测看得到的东西，这样弄一弄大概多少钱？上下三角台4万2，再加一个前叉，改装的还是原厂的？改的吗？改的要8万5，这样就12万，再加
副厂壳1万。还是你要买2组原厂的啊？有机会还可以再换。不要，病，我不会再让他出事。啊，这个油箱啊，然后油箱弄一弄大概5000块。好，排气管覆盖的话，大概弄到好大概4000块。这车尾灯我还不知道怎么估车尾灯我还没撞过。好，那算5000好了。啊，这轮胎我后面应该是会给它换个什么 V02之类的。V02的话，应该大约一组在1万3。好，再给它加1万啊，分离把啊，分离把再加1万，17万。干17万，我再仔细找一找，还有没有什么东西，给它凑个20。那你买菜哦。17万，干比我想象中还少我本来以为可能会25左右，然后副厂壳1万8。好，那再加8000，18万。总结，我自己估价，大约这整台车修起来，就是光材料部分，不算工钱，材料的部分大概是这样的价钱，18万2千，18万2千。然后等到时候呢，我们这个正式开始全部估价的时候，我们再仔细算一下这台车到底弄到还有多少钱，好不好？大家最关心的，红利的 R6到底在哪里？红利的 R6到底怎么了？就这样，好不好？喜欢吗？那你之后改好还有要下赛道吗？改好，会啊，一定要的。车还是要骑啊，哪有人摔是怕东西啊？我是喜欢骑车，你懂吗？我不是说因为摔车我就不喜欢骑车，对，我还是很喜欢骑车的意思。这台车修好以后就好好骑，我会安分守己，乖乖的骑，好不好？我不想再让它出任何一点事情。2次修起来40万，你可以跟别人讲说你买 S1000R。对啊，我可以跟人家讲说，干我在 R6 已经等于 S1000R 的价钱。车很贵哦，买100多万呢。贵啊，干你娘！我马上拿着40万修的钱，他妈我就改这台车，干你娘，改到不知道哪里去了，干你娘！改到顶天的。7万，没有，它是 R6RR，然后一个改装品都没有，他妈全部都是修的，干你娘！干得好，真的很鸡歪。啊，我后面应该还是会改一个后避震啊，因为 R6 后避震真的是不行，太软了。对，人家都越改越紧绷，你越改越原厂。还是把它修好就卖掉。卖掉那边了，不行啊，我舍不得。车都他妈修得很完整光上一次就知道，因为我没有办法接受，就是车子有一点瑕疵的地方，所以我就会有什么地方坏，我就赶快把它修好。我们今天影片差不多都跟我说，欢迎大家6都已经告诉你们状况怎么样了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下部影片见。